当时在月台上上去被救上去之后，大家在都在整理衣物，还没顾上走。当时时间越来越长，可能后边被困乘客的情况可能就越来越差，就是到最后就可能听见下边的喊有人受伤，就是问有没有大夫有没有医生。顾不上反应了，扭头一看，那会儿外边也是一片汪洋，就是地铁外边也是一片汪洋，所以说也没有别人了，就自己就冲下去。当时特别巧，因为出事那天是第一天上班，那天刚好是医院培训完之后，医院给大家发了白大褂，还是新的，穿都没穿过一次，新的白大褂。也是可能是那件白大褂冥冥之中也起着作用了吧，就是因为那个白大褂，可能首先它是鼓励了不少人，从精神上鼓励了不少受伤的乘客。你是在第一时间穿上的吗？还是对，我是第一时间穿上的。你穿上白大褂，你别人看见就知道医生来了。我当时面对的第一个比较休克比较严重，正好还是也是一个医生，也是一个正大医附院的医生，后来才知道，就是他当时他说他有哮喘，当时有哮喘之后，呼吸脸色就当时就煞白了，呼吸就基本上呼吸很困难，刚开始判断他是哮喘犯了，后边问了问他包里有没有治疗哮喘的，他说他没有带，后来简单的处理了一下，可能恢复了意识，就是他跟我说他自己也是医生。你先别管我，我能管好自己，你先去救其他人。就是集中了一些比较年轻力壮的小伙子，把他们集中到我周围，然后我边按压的时候边教学，用最简单的语言去教学。然后当时现场那大概20秒的时间吧，可能培训的有6-7个人，这6-7个人起到至关重要的作用，他们又去救了很多人。昨天上午的时候，医院领导就是带着花还有那个正式录取通知书去我家了。小家我也挺吃惊的，没想到医院会就把试用期给免了，就直接录取我了。因为昨天才是我试用期的第一天，进来跟我说的第一句话就是，你医院经过很多人的研究，就是还有大家职工的推荐，都决定要免试录用你。当时特别激动，因为不知道是。当时就激动说不出来话了，已经。我母亲也在旁边，我母亲几乎就激动的哭了要。对，